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在这个中国的发展的这个进程中间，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窗口，一个桥梁的作用，它是连接世界的一个桥梁，让世界看中国和中国看世界一个很重要的窗口，它一直扮演这个角色。如果香港把这个角色扮演好，它就有巨大的优势，必须融入国家的发展大局，这是它不二的选择。日前，香港浸会大学副校长郭毅可在接受中新社记者专访时表示，香港应扮演好中国与世界的桥梁和窗口的作用，融入国家发展大局是香港的不二选择。作为香港高校的负责人，郭毅可指出，近年来香港高校纷纷在大湾区办学，这不仅有利于推动香港与内地的青年交流，增进两地青年了解，而且可以实现各方资源和经验共享，在汇集学校和学子长远发展的同时，为国家发展做出贡献。香港的八所公立大学，今天来看它是香港的大学， 我相信在不远的将来它就是大湾区的大学。香港的大学现在在大湾区的建立各种各样的分支机构是一个普遍的趋势，港大也好，中大也好，科大也好，然后呢我们浸会的 UIC 我们是最早的，我们2005年就进去了，中国第一所完全英文教学的一个大学，从规模，从它办学理念、历史，它都决定了它是一个博雅大学。中国国家发展对软实力的要求，影视啊、文化啊、创意啊、传媒啊、综艺啊，它都是非常有特色的，所以机会一定是我认为会向博雅大学方向继续发展。七月中旬，香港浸会大学获香港特区政府食物及卫生局批准，将运营位于新界将军澳的香港首家中医医院。据悉，目前浸会大学正积极筹划和推进中医院运营的预备工作。对此，多年致力于人工智能与大数据研究的郭毅可认为，作为全港首家中医院，医院在建设和设计方面也应标新立异，融入高科技元素。那么我们中医院的建设，比方举个例子，它的病房、它的病床是不是要跟我们今天的医院的病房病床一样啊？不一定啊。我们中医靠什么呀？靠脉、靠舌苔、靠你对你身体的整个的体温的衡量，对你整个的湿啊那个等等的理解，对吧？这种东西你现在传感器都可以做得很好啊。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有一种完全不一样的中医的病房环境啊，对吧？脉搏你可以用传感，舌苔你可以拍照片，那人工智能现在都可以做得很好。七月25日，香港卫生防护中心公布，截至24日，香港已有超过300万人接种了第一剂新冠疫苗。在郭毅可看来，香港社会要真正与中国内地和世界流通，接种新冠疫苗非常重要。近日，他牵头推出了一项助检香港市民疫苗犹豫的计划，旨在通过调研和分析，协助政府制定疫苗接种推广策略，帮助市民建立疫苗接种信心。那么我们这做的工作呢，是几个方面。第一个呢，我们想看到底原因是什么，这个原因是变化的，它不是固定的。开始的时候可能是副作用的问题，那慢慢的这个就不是个副作用的问题了，必要性的问题，政策和政府的干预你必须定量分析，那么所以大数据啊、人工智能就是上面起作用了，那么我们数据也比较广泛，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对这个整个的香港的人民对疫苗的一个动态的一个态度变化和我们整个的干预发生作用，所以最好呢是想让香港尽快的能够把疫苗打好。